开宝马5系，喝墨酸奶，品冤种人生。今年的315晚会，宝马的传动轴异响正式被点名。要知道，315已经多年没有点名车企了，可想而知这个问题的严重性。宝马5系传动轴异响的问题，无论是车主还是厂家，早就已经打了多少个回合了，可就是解决不了。但宝马作为一个百年品牌，你真以为它连一个异响都解决不了吗？那肯定不是，关键还是用户群体太大。光2023年5系在国内的销量就超过了13万台，如果都要更换的话，那这钱就是个无底洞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很多人去买宝马，实际他也知道传动轴有异响，但依然不顾一切还是要买5系，这是一个非常值得深思的问题。